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茄子。还记得之前我做过一期文字转语音的软件分享吗？现在可以说他们都是弟弟。今天我为大家带来一款更强的文字转语音软件，到底有多强呢？还记得 OpenAI 发布会上 ChatGPT 4o 与人对话的语音效果吗？ Okay, so this is what I wrote down. What do you see? I see. I love ChatGPT. That's so sweet of you. 带有情感和语气，甚至还有笑声。对的，今天这款文字转语音软件也可以做到。茄子画蛋，言归正传，这款软件就是最近讨论热度很高的 ChatGPT。那我们就先听听它的效果有多强。这些元素其实是 glam rock， 然后加这种 bling 的感觉。我觉得像这个衣服有一些 jacket， 比如说那个 oversized 的那个丹宁的 jacket， 我觉得我是可以 off duty 的 model 的。These elements are in fact the 迷惑摇滚，就是 combined with a little bit of 闪耀。就是说他 I think that some 外套 among these clothes like the 就是大号的那个什么 denim 外套，这个 I think I can 就是模特就是下班着装。那 ChatGPT 呢，不仅能够生成自然流畅的语音，还能控制笑声啊、停顿啊、语气词啊等副语言现象。其实这个韵律呢，超越了许多开源模型。四川美食可多了，有麻辣火锅、宫保鸡丁、麻婆豆腐、担担面、回锅肉、夫妻肺片等，每样都让人觉得垂涎三尺。四川美食确实以辣闻名，但也有不辣的选择，比如甜水面、赖汤圆、蛋烘糕、叶儿粑等，就是这些小吃，口味温和，然后甜而不腻，然后也很受欢迎。事实就是不是这个样子的，事实就是你见的还是太少了，你见的女的太少了，所以你觉得就这个语音安全至关重要。未来我们将更多关注生成音频的安全和检测问题。从小跟着党，在战火中长大，从来还没怕过什么。语音安全至关重要，未来我们将更多关注生成音频的安全和检测问题。把你们的膝盖和下巴都收回去，是不是很牛批？这是官方的一个演示。接下来我们试一下我自己生成的语音，看看效果怎么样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茄子。还记得之前我做过一期文字转语音的软件分享吗？现在可以说他们都是弟弟啊。今天我就为大家带来一款更强的文字转语音软件，到底有多强呢？目前这款软件只是在 GetSup 和 Hugging Face 放出开源4万小时训练且为 SFT 的版本，人话就是目前可以使用，但未达到商用地步，软件还在不断的更新。有条件的朋友可以去玩一下，不具备这方面知识的朋友可以再等等。而且现在的 ChatGPT 还没有前端的操作界面，只是在它的网站放出了一个可以测试界面，点击下方这个就可以生成上面这段文字的语言效果，我们也听一下。四川美食确实以辣闻名，但也有不辣的选择，比如甜水面、赖汤圆、蛋烘糕、叶儿粑等，这些小吃口味温和，然后甜而不腻，也很受欢迎。是不是很像真人语气？这两个是随机参数，调整后会随机发生语音变化，感兴趣的朋友可以玩一下。据网友反馈，现在还是有许多问题，生成慢、吞字、改字、音色稳定的问题等等。不过今天给大家介绍的这款软件还是很值得期待的，这是他 B 站的账号，还有 QQ 讨论群，群1已满，群2也快满了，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加一下，实时关注软件的更新。感谢每一位将自己研究项目开源的个人和团队，你们让世界发展得更快更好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我是茄子，关注我，我会为大家带来更多 AI 资讯和软件分享。我们下期见。下课。